这次多亏了我，叶展寒那丫头还有脸来参加新功宴，是我叫她来的，毕竟大家都是同学嘛。阎洛替他救了场，他怎么都得喝一杯以示感谢吧。我心里就是不爽，待会儿我们轮番上，把叶展寒灌醉，让他也长长记性。点到为止，别太过分就行了。叶展寒。 挑战杯才结束几天，你恢复的挺快的嘛。嗯，不过我还要谢谢你庄少，把这么宝贵的机会给了顾少。来，我敬你。怎么，顾少得了冠军，不应该庆祝吗？嗯，说的没错，啊，是该庆祝一下。我先干为敬。 叶芷涵，我也敬你一杯。我为什么？为了。别管为了什么，夏洛得了冠军，就值得庆祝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。是啊，那我们干杯。惹不起，我还躲不起。哎了、嗯啊。哦，不行，我有点晕，我等等。 叶振汉，我发现你很喜欢临阵脱逃、啊。叶振涵，这才刚开始，你怎么又想溜？真醉了！不信你看，你怎么来了？感谢大家为了我，为了夏洛庆功，但我们还是大学生，建议大家适度饮酒，浅尝即止。 喝多了，走，回去醒酒。嗯、我我我没醉，我自自己自自己能走，不然你看我。顾言洛，你这个 bug，害我又成了群欺少女的靶子了。这天气在大雨后放晴，阳光干走了乌云。 没的傻脾气，自由的呼吸，眼前都是好风景，我却只想快点告诉你。这颗心最近总不太平，尤其是见到你，不同的跳个不停。你突然神起，变成我生活中心，眨眨眼睛好像你就在这里。这三分天的小。 要说明，我一个人占据一整片暗恋的森林，属于彼此的回忆，生长的有点茂密我全都很珍惜。这三分甜的我和你，慢慢慢去了冰，一切都很简易，都带有自然的默契。有你的每天都是好心情，像这样一直和你。 准备好了，哇，好看！再来一个，三、二、一。他居然还留着，还放在这种地方、啊。

嗯、怎么停了？这三分甜的我和你关系慢慢成了冰。一切都很惬意，我们有自然的默契。有你的每天都是好心情，想这样一直和你在一起。